大家好，我是皮革专家 Janlin， 今天为大家带来了如何制作鳄鱼皮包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如果喜欢，还请大家给我个小鼓励。如果大家有什么皮革相关的问题，都可以在底下留言。那我们马上开始吧。这是很久以前拍的制作包包照片，最近把它翻出来，制作成影片介绍给大家，所以有部分漏拍镜头，希望大家多多包涵。鳄鱼皮革，我们首先要观察了解鳄鱼皮革的纹路与颜色。一个包包如果想要达到精美品级以上，不管是牛皮包包还是鳄鱼皮包，一定要观察纹理走向与颜色。我们通常采用左右对称法与上下对称法这两种方式，最少要满足其中一个。当然，如果两个对称法都能满足，那是最好的状态，只是这样比较耗费皮料。版型可以根据实际鳄鱼皮大小、状态、颜色来做微调。取料时将版型中线对齐鳄鱼皮的中线，鳄鱼皮的中线在肚脐位置，这样取料就能满足左右对称。底座取料的话，取其前后幅面料下方位置的，作为上下对称。取料时最好能一刀到位的裁切方式，最忌讳刀子不利，拉扯到皮革，导致裁切下来的皮革变形。不管是用大剪刀、半月刀、裁皮刀都可以，只要是你用的最顺手的刀即可。裁切完主要面料之后，比对裁切下来的皮料是否有变形，进行修边。剩余尾料的部分可以用来制作皮包配件或者其他皮件。剩余的尾料，观察一下纹路与颜色走向。我们可以利用鳄鱼皮侧边的部位，可以用来制作手提把；鳄鱼皮下巴的部分可以用来制作皮包的侧围；鳄鱼皮背带的部分可以用碎皮拼接制作。要注重上下对称。针对手提把的皮料部分进行微调与修边，因为手提把经常需要受力，所以要特别注意强度与韧性。待会我们会进行补强。现在我们可以将前幅、后幅贴上补强材料，这样可以加强包包的强度，让包包比较不容易变形。Fobo 的补强材料源自意大利大厂。一个好的包包必须要有非常耐用的品质，使包包能在高强度的使用下不会变形。接下来抓出皮包的曲面弧度后，画出曲面宽度后，使用法国的皮革电热压痕机来烫出皮包下端的曲面弧度，要特别注意温度不要过高，使用前一定要用皮革碎料来测试，避免失败。漂亮的曲面弧度完成了，曲面弧度要完成的完美，非常需要多次练习与预估。相信你也可以的。想要做一个漂亮的手提把，选用圆形的皮绳作为旗骨的芯材，将两端削切，以符合两端扁平状。由于手提把要承重，必须选用韧性较高的芯材作为补强。在这边要特别注意，手提把的开口缝合处必须朝向包包内，主要是这样比较美观，并且符合力学与人体工学。手把预计装设点画线做记号，并固定弯曲弧度。进阶的皮革曲面固定方式可以使用热风枪加工，有点类似竹子弯曲的过程，只是要特别注意热度。也可以用水弄湿皮革芯材，再加以固定。最后完成曲度时，要注意芯材是否已经干透。背带使用鳄鱼皮尾巴拼接制作，加上韧性较高的芯材作为补强，使背带耐用度提高，也可以有效预防常年使用后造成的断裂。皮包背带长度的话，建议皮包落在手肘以下、骨盆以上，比较符合人体工学与美感设计。这里有个小重点，底座要加上较高强度的芯材，可以有效避免承重变形。五金要和芯材一起固定，皮料边缘可以使用皮革电热压痕机烫出漂亮的边线。为什么皮要画边线？第一是有美感效果，就像绘图中的描边效果。第二是可以用加热加压的方式让皮革纤维收缩，防止变形翘边等问题发生。所以一个耐用美观的皮包，需要用心的地方非常多。让我们再次确认一下鳄鱼皮的上下对称与左右对称，抓出缝合点先画线做记号。手把弯折中心点对齐包包的中线，手提把缝合点距离比建议1:1:1，
或者1:2:1，具体看包型来调整。手提把要完全置中，将手提把缝合固定在面料上。连结点一定要有补强材料，做微粒的作用连结点。将五金安装上，建议使用卡尺与记号银币，以纵横坐标作为安装，并检测是否有平行，不能有些许的瑕疵与误差。包包的伸缩带制作采用鳄鱼皮侧边的石头纹位置，这部位的鳄鱼皮革伸缩性较好，有较高的韧性。先打安装五金，打展位，并且上边油，我们暂时不缝合。再来将皮革伸缩带测试安装，做微调修整。如果有不平行或者偏差的地方，可能需要重新制作包包伸缩带。制作内里皮革，内里皮采用法国山羊皮 Aringo， 将皮革削薄至1至 0.8 公厘，主要是为了包包轻量化，不建议削太薄，容易造成皮革肉感与纹路消失。口袋开口处缝线，可以有效避免包包经年累月使用后，造成皮革纤维拉扯，导致开口扩大。缝合包包伸缩带连结点，建议先从外端开始。如果从内端连结点开始缝合，容易缝合不顺，出针被包包面料挡住。连结针孔位置一定要多利用卡尺与纵横坐标来计算。将制作好的包包内里与鳄鱼皮面料贴合。我来介绍一下口袋有多种做法，主要分为立体口袋和一字开口的隐藏式口袋和贴边式口袋。立体口袋相对容量最大，我们选择的是贴边式口袋，在使用皮包时最不会影响到实用性。Fobo 采用的拉链是 Riri 品牌瑞士生产的，很多大品牌都是采用他们家。Riri 可以说是拉链界的法拉利。五金采用多层真空垫镀，不容易褪色与氧化。背带有的人觉得很好用，有的人觉得影响美观。Fobo 将背带地环扣设计在包包里面，隐藏式设计使包包更为美观大方。这个设计也方便勾放钥匙扣。皮包侧围取用鳄鱼皮下巴位置，将皮包伸缩孔位置先打好孔洞，针孔展位一定要先计算好，避免缝合的时候造成高低落差。现在我们可以将包包组合起来了。首先将前后幅与底座结合起来，将侧围与包包结合起来，可以利用缝针固定在针孔位置，避免包包变形。再利用夹子将胶水粘合处粘起来。我们在缝合的时候，一定要缝一针拔一个固定针，避免缝合的过程中因为施力导致包包变形。漂亮的 logo 可以将你的名字烙印在你定制的包包上，打造一个专属于你的皮包。让我们开始欣赏完成的鳄鱼皮包吧。